欢迎收看小象说生活，每天分享使用的生活小妙招。相信很多人手机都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充电，一充就会充到天亮了，会不会影响我们的手机使用寿命呢？而且我们晚上充电要不要拔掉插头呢？很多人都很纠结。那么今天就跟小象一起来了解一下，解开这个疑惑吧。相信很多人都是在睡前给我们的手机充上电，这是一个习惯，因为这样子我们才能够在第二天有充足的电量供我们使用。毕竟嘛，手机没电这种事情真的太尴尬了。这个时候就有很多人在问了，手机呢要是充电一晚上，会不会对我们的手机寿命有影响？其实呢，这个担心也是正常的，因为电池的寿命对于我们的手机运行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接下来就来告诉大家，我们在睡觉的时候要不要充上一晚上的电。第一点，我们先从电池方面来说，在以前我们在使用手机的时候，一定要确保手机的电池充满，或者呢手机的电量用完之后再充电。有这样的操作是因为这个时候的电池具有一个自己的记忆效应，也就是说你在充电的时候长时间处于一个状态，就会让我们的电池认为这就是它本来的电量，这对于手机来说是很大影响的。但是我们现在所使用的电池呢，已经不再是像以前的那种记忆性电池了，而是采用了一种性能更好而且寿命更长的锂电池，是没有记忆音效的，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随便充随便取，不需要担心手机长时间充电或者是手机没有充满电会影响手机电池的使用寿命。就拿一个晚上充电来说，根本不会对电池有任何的影响。第二点，手机中存在电池管理的芯片，这个手机中很重要的一个芯片，其作用就是为了负责我们的手机当中需要用到电量的地方进行一个分配，还有管理我们的手机充电放电的功能。当手机在充满电的时候，这个芯片已经检测到了手机已经充好电了，就会自动断掉电源，不再继续为手机充电。很多小伙伴看到这里就很奇怪，既然手机已经断开充电了，那么为什么早晨起来的时候手机依然是满格电，没有任何的消耗呢？这其实是因为当管理芯片检测到手机消耗电量的时候，就会给你继续充电。手机充满电之后呢，就会停止工作。简单来说，我们手机充满电之后就不会再充电了，也不存在什么过充的行为。我们经过上面两个分析之后呢，是不是就不再担心我们手机的寿命啦？会因为我们彻夜充电而影响。不过呢，在使用的过程中，手机充电的次数越频繁，还是会影响到我们电池老化的速度，从而影响我们的手机使用寿命。看完视频，想必大家都应该知道了，晚上呢我们在睡觉的时候，手机充满电之后呢，手机到底要不要拔掉插头了？希望能够帮到大家，学会了记得转发分享给身边家人朋友，这样能帮到更多有需要的人。想了解更多实用有趣的生活小妙招，欢迎点赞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